公祠，朱庆余。寂寂花时闭院门，美人相并立琼轩。含情欲说宫中事，鹦鹉前头不敢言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百花盛开，宫院却寂寂地紧闭大门，俏丽的宫女相依并立在廊下赏春，满怀幽情，都想谈谈宫中忧愁的事儿，鹦鹉面前谁也不敢吐露自己的苦闷。再读一遍宫词：寂寂花时闭院门，美人相并立琼轩。含情欲说宫中事，鹦鹉前头不敢言。